我们呼吸中止主要是看所谓的这个呼吸中止跟呼吸这个呼吸下降的指数，我们或者叫做呼吸障碍指数哈。那我们用英文叫做是 AHI 这个指数。那我们的 AHI， 我们正常没有呼吸中止症的人，其实都会有多多少少会有一点。我们是5次以内，每小时5次以内。对，那我们是轻度的病人的话，我们是5到15次之间。好，那中度的话是15到30次。那如果超过30次，我们叫重度。好，那这边就要特别要注意了。那其实我们确实它这个对身体的伤害也是随着严重度越高呢，其实它对身体的伤害度就越高。我还印象蛮深刻的一个，也是接近50几、快60岁的男性了。他来这边也是觉得疲倦啊、打鼾，然后太太带他来，因为觉得他打呼实在太吵了，然后夜尿非常多，他一个晚上会起来4、5次。然后他也看过这个泌尿科也在吃攝護腺也比较大，所以也吃一些攝護腺的药。睡眠检查做起来，那个 AHI 也是40多次，哇，也是都很厉害。有讨论了一些治疗方式啦，那他也是想说，后来就选择戴呼吸器。那开始戴完以后，他就回来说，这个夜尿次数大概从4、5次降到1次左右，所以就有明显的一个下降了，所以他就是很明显的呼吸中止导致夜尿了，然后他说以前他太太都跟他分房睡，现在他太太愿意跟他一起睡啊。第一个没有那么吵了，所以比较安静，所以他可以在旁边睡得比较好。然后他先生也蛮满意的，他说那个戴了这个以后心功能也比较好一些，对，所以我想戴了以后还是得到一个适当的治疗的话，对整个身体的改善还是蛮大的。